英超的尾声，伯礼顿主场对曼联。咁其实曼联已经冇乜好讲噶啦，可以讲嘅之前曼联分析片咧都讲晒，咁大家系可以重温翻睇翻今季嘅曼联究竟有几差嘅。咁点解今集又讲曼联呢？因为 C 朗都睇到笑啊！咁认真，好多人都话曼联球员今场系梦游，完全对唔住件波衫，同埋对唔住波衫上边嘅名等等。咁喂，呢啲嘢唔系今年睇波先知啦，系咪啊？曼联嘅内部问题入晒血，呢几季都系咁噶啦，冇得救嘅。咁所以今集反而回归初心，专注去讲翻双方嘅战术系点样令曼联俾白礼顿打到毫无还击之力。咁首先好明显系可以见到曼联系以4-2-3-1嘅阵型防守，马达喺进攻中场嘅位置，又或者可以同 C 朗组成双箭头，变成4-4-2嘅逼抢模式。而白礼顿则以3-2-5方式进攻，一对中场比数码。卡些道在中间的位置，一对翼位拉到最边最阔，压前去到翼锋的位置，牵制住曼联一对闸。然后重点为一对进攻中场，分别站在两边的 hard space， 曼联中场线后的位置，联同一对双中场呢，就可以在中间组成四人的中场，试图 overload 曼联的双中场。可以留意麦阿里士打是故意站在 hard space 的范围，利物汤文尼难以离开中线去防守。咁变相要右翼嘅艾兰加稍微移入中路去防守，白礼顿嘅中坚古古尼亚就有空位嘅压前，再配合左翼位嘅托沙，白礼顿喺边路咧系有三个进攻球员，而曼联4-2-3-1嘅边路防守基本咧就只有闸同埋翼两个球员嘅啫。咁所以当白礼顿沿边路进攻嘅时候，麦阿里士打系明显企喺大洛身后嘅 hard space 位置，令大洛又唔敢去直接防守托沙，咁俾托沙有空位转身攞波之后。咁正路嚟讲，中场麦托文尼就需要过嚟补位，等大洛可以靠近托沙，而中坚连德洛夫咧亦都唔需要离开中线太远去防守嘅。咁但系可以见到曼联三个球员都被麦阿里士打吸引，当古古利亚传俾托沙嘅时候，大洛、麦托文尼两个都去对托沙，就选择让麦阿里士打俾连德洛夫。咁麦阿里士打当然地走去大洛身后嘅空位落底啦。而中坚连德洛夫仲想退一步装越位。咁但系身后嘅拍档怀拉尼系明显后佢几个身位嘅，完全冇默契可言。咁当中坚连尼洛夫被拉走嘅时候，中间禁区曼联咧已经被形成2-2啦。再远少少，白礼顿嘅右翼位马治咧亦都收入禁区准备接应，而曼联嘅左翼班奴费兰迪斯见到咧都有跟住回防嘅，所以面对白礼顿三中坚两翼位专攻两边嘅打法，翼锋回防系非常重要。咁而且白礼顿嘅3-2-5。当中的二为中路的双中场，当曼联打4-2-3-1的时候，曼联的双中场就很自然会对翻白礼顿的双中场。咁喺呢度就可以见到马迪同埋麦托文尼都压过中场线去防守白礼顿的双中场。咁再加上白礼顿的三中坚拉到非常阔，左右中坚分别吸引曼联的两翼去防守，令白礼顿一对翼位冇人负责，喺呢个范围可以形成3-2。咁马迪又因为要顾及右翼位的马字而被比数码轻易转身。白礼顿解除压力之后，就可以见到加埋一对进攻中场咧，中场中路系形成4-2。再睇一对白礼顿嘅翼位压前去到翼锋嘅位置，再加上韦碧克五个进攻点企喺曼联中场线后边，直接面对曼联嘅四人防线。曼联中场被轻易突破，艾兰加又要被逼收入中路，曼联嘅右路防守只剩翻大洛一个。喺曼联中场线后嘅麦阿里士打轻松攞波转边，古古尼亚又可以轻易带波压前。韦碧克见到麦阿里士打唔喺进攻中场嘅位置咧，亦都故意走到大洛同埋连德洛夫中间，创造人数嘅优势，先再走翻嚟中间拉走连德洛夫，试同令大洛跌落1-2嘅状况。不过艾兰加有勤力追翻嚟防守，令大洛都不至于单打独斗，又一次证明逆风回防嘅重要性啦。咁然后中场一次混战，咁见到白礼顿四中场都集中一齐去抢个控球权嘅。咁特别卡些道同埋比数码都非常硬朗，咁追到马迪同埋班奴呢啲技术型嘅球员咧，补腰补腰的。咁个波弹出嚟之后，曼联系冇人去执第二点嘅。韦碧克、麦阿里士打好快冲埋去，咁但系曼联一队中坚咧都选择退后。咁 OK， 身为中坚保守啲都可以接受啦。韦碧克分到左边之后，古古尼亚再从左中坚嘅位置 overlap 助攻，艾兰加亦都有积极回防协助大洛防守。而禁区内，白礼顿就已经部署四个攻击球员准备接应传中。托沙利用古古尼亚争取空位去传中啦。传中一刻，韦碧克走到12码点，马迪就转为防守韦碧克，问题不大嘅。咁但系重点咧就落喺泰利斯用个头去解围，
却塔翘高而不远。如果正正常常顶走个波咧，就解除咗危机噶啦。咁但系而家个波喺空中嘅时候，泰利斯就因为自己塔头，想自己去补救去抢翻啦，咁就反而阻碍咗较高嘅马迪去顶。咁最后你仲要顶唔到添。咁其次个波喺空中嘅时候，禁区顶嘅麦亚里士打同埋哥斯咧，同时准备好扎行马去执第二点噶啦。咁但系中场麦托文尼系仍然只顾住望住个波由高空堕下，系完全冇意识去观察周围嘅环境或者检视自己嘅位置正唔正确。咁到个波跌落地，见到泰利斯顶唔到嘅时候，佢先发觉禁区顶有两个敌人。咁大家见到有一个敌人空咗，就全部冲埋去进挡啦。包括进攻中场马达，咁第一下射门被挡出之后，咁整个曼联防守咧，因为大家都匿埋去挡呢个射门，已经乱晒噶啦。卡斯道喺外围，就因为马达刚刚帮手去补位而失位，所以有空间去起脚。咁射门直接穿过人群，视线受阻之下，迪基亚落地慢半拍被射入。咁曼联接连系几个失误，造成第一个失球。咁可以见到曼联系有尝试去逼抢嘅，斯朗对中坚。班奴对左中坚，马达对其中一个中场，咁白礼顿再加埋擅长用波嘅门将山齐士咧，曼联其实系好难进行有效嘅逼抢。理论上呢、这个情况咧，就应该由斯朗弧线走位逼山齐士去右边，其他球员就顺移去封翻佢短传嘅选择啦，系咪？但系唔知点解班奴咧就自己走去逼山齐士。当白礼顿进攻中场，哥斯落翻嚟做个连接点，马迪又跟唔上嘅时候，就令到应该由班奴负责嘅韦特文变成冇人看管。咁就可以见到曼联嘅前场逼抢咧，系完全冇部署嘅。究竟边个带头去发动，边个去补位呢？咁哥斯踢上前嘅时候，可以再次见到白礼顿嘅两翼位已经压前去到曼联两闸啦。咁再加上前锋韦碧克同埋另一名进攻中场麦亚里士打，形成四打四曼联嘅防线。咁所以哥斯只要将个波踢上前咧，已经好有威胁噶啦。一轮混乱之后，戴洛成功捉到路，攞翻个控球权，准备杀出重围啦。过一关。过两关，咁其实中间马达或者较远嘅班奴咧，都系选择嚟嘅。咁但系最后戴洛却选择大脚踢上前俾斯朗。咁睇多次，佢避过托沙嘅时候咧，系有望到中路嘅。踢向前嘅一刻，镜头带到最远嘅班奴咧系空晒嘅。咁戴洛系有抬头见到嘅，咁但系压力之下，只能选择向前踢，仲要完全唔到位嘅。咁呢啲就系质素啦，有质素嘅球员咧，就可以将个波带出重围之余，做到最正确嘅选择，保持个控球权。进攻唔到唔紧要，回翻后再组织，都好过你咁样大脚踢向前，俾翻个控球权对方。戴洛进攻能力系有嘅，佢比云比沙卡强嘅地方咧，就系较有侵略性，可以沿住右路推进、落底、overlap 等等。咁但系往往咧就系虎头蛇尾，去到最后一脚，特别系传中咧，系完全冇谱嘅。白礼顿嘅中坚邓克喺后场攞住个波，一路向前推。咁曼联咧一直都揾唔到人手去做压迫嘅。咁第一，斯朗冇带头去逼抢或者去遮线啦，令马特喺中间对住两个中场中咧，唔知点防守啊，亦都导致身后嘅马迪唔知点样去补位。其次，白礼顿嘅双攻中一齐拉阔，企喺曼联双中场嘅两边，卡斯道成功拉执阿汤文尼之后咧，喺中场中路咧就可以形成三对二。邓克轻松直接传俾哥斯，突破曼联中前场嘅防守。右翼为马治一早压前去单挑泰利斯，哥斯传波之后立即走到 hard space 空位，马迪亦都有一直跟住哥斯嘅。咁但系泰利斯轻易俾马治突破，而白礼顿两个球员就玩到曼联嘅防守乱晒。咁最后曼联千辛万苦攞翻个控球权传俾马达，就可以见到白礼顿嘅中场卡斯道好快冲前俾压力马达。唔俾佢转身向前，逼佢回后，而其他队友咧都非常 ready 去抢噶啦。咁马达被逼回后之后，白礼顿嘅球员再压向班奴，逼佢尽快作出选择，唔俾佢谂。咁佢勉强揾到艾兰加之后，但古古尼亚咧亦都好快喺佢身后边出现，而且周围有大量嘅敌人，令到艾兰加咧好难攞个波落地，最后都只能够立即向前顶，去到无人嘅地带。白礼顿就成功回收控球权啦。咁对比白礼顿嘅逼抢压力，曼联体能上咧系完全比唔到足够压力对方嘅。曼联想做前场嘅反抢，但可以俾比数码轻易转到身。麦托文尼同埋泰利斯第二时间先上前咧，就不如唔好上啦，仲要两个孖一个添。传到俾哥斯之后，华拉尼压前，又系比唔到压力对方嘅。哥斯可以轻易传翻入中间嘅麦亚里士打。佢哋全部都系事后先犯规去撞跌对手嘅，证明每一下都起码慢咗一拍。中间嘅麦亚里士打攞波之后，已经毫无压力，做个大转变，
咁白礼顿咧已经形成3-2啦。艾兰加同埋古古尼亚五五波又唔够抢，咁曼联系全部五五波，甚至6-4咧全部输晒嘅。咁古古尼亚跌低之后，有快过艾兰加起身，做埋叠瓦式嘅助攻，体能、斗心、白礼顿全部喺曼联之上。白礼顿四中场仍然集中中路，咁但曼联嘅中场即使马达同埋班奴助手咧，都做唔到一个孖一个嘅。班奴明显太靠近中路嘅防守，又遮唔到线，令哥斯喺 hard space 咧又有大量嘅空位。咁简单嚟讲，曼联系完全冇 plan 去话俾球员听系点样去应对，应该去跟边个。咁导致喺场上嘅球员咧，都系因应当时嘅情况，凭自己嘅意识去防守。咁所以成日见到两个孖一个啊，一个乜两个包位有慢半拍等等嘅情况出现。白礼顿嘅双攻中又完全冇人看管，咁直接面对曼联嘅中坚尼德洛夫同埋左闸泰利斯。再转去更远嘅马字嘅时候，泰利斯已经又要面对一对二嘅情况啦。哥斯最后成功传到中。咁再睇下白礼顿嘅逼抢压力，斯朗一想攞波咧，中坚韦特文即刻到，哥斯亦都立即去抢第二点。泰利斯一传后俾华拉尼，亦都继续顺移去逼，限制华拉尼嘅选择。马达试图现身做连接点啦，但系身后嘅卡塞道亦都全速冲向马达俾压力。马达决定即时弹翻俾空咗嘅泰利斯嘅时候咧，白礼顿嘅右翼位马治亦都立即加速逼向泰利斯，虽然慢咗少少，但压力之下，曼联嘅传送质素咧系偏低嘅。咁马治成功逼甩泰利斯嘅脚下球，白礼顿系已经有4个球员包围住曼联嘅3个球员。咁最后白礼顿又成功攞翻控球权。咁继续睇翻白礼顿系点样逼曼联啦。首先两边翼位稍微收窄喺 hard space 遮线，焗曼联嘅中坚传俾闸之后，先再去逼。进攻中场哥斯从马迪嘅位置逼向华拉尼，令华拉尼唔能够直接俾到马迪。班奴再尝试从前边现身提供连接点，咁但系身后就俾比数马跟到贴一贴。右边又有位逼黑，华拉尼亦都只能够跟住白里顿嘅意思传翻俾泰利斯，然后马治再遮住泰利斯，然后马治再遮住泰利斯向前嘅路线逼翻佢向后。咁其实班奴亦都有指示泰利斯。因为他自己拉走了比数马咧，系可以传去他的身后边空位俾马迪嘅。今日阿里士打见状，都移过嚟准备防守马迪啦，去封锁翻泰利斯短传嘅选择。咁泰利斯再回后，反而令麦阿里士打失去咗预算，麦托文尼喺中间空咗。咁但麦阿里士打就非常勤力去补翻位，再加上韦碧克嘅夹击咧，麦托文尼明明有足够空位转身，咁但仍然俾对手后发先至，仲被逼甩脚下球添。嗰种慢咧，系好明显系冇态、冇能力、冇信心嘅立落。曼联整场比赛都冇战术体系可言，前场嘅逼抢完全冇 plan。马达带头想逼沙齐士去右边，咁但系又冇人封佢中路嘅选择，令到佢可以轻易传俾中场比数码转埋身，俾白礼顿去到中场嘅中路咧，就可以发挥到四人中场嘅优势。咁马迪都叫做醒噶啦，集住麦阿里士打传俾哥斯条线，咁逼到麦阿里士打回后。咁但系问题当然唔系咁简单啦，搏多一脚改变角度就可以轻易传到俾哥斯，咁系整体嘅战术完全俾白礼顿压制啊！逆锋位嘅马达俾白礼顿嘅中坚吸引，左闸泰利斯又俾逆位牵制，中间嘅双中场又被 overload， 白礼顿嘅攻中哥斯只要一拉边就完全空晒，可以推一大段。班奴见状先跑翻嚟防守，咁但系哥斯同埋马治摆明做 one two 噶啦。泰利斯同埋班奴却毫无沟通，冇默契去防守同一个人，系何等低级嘅防守啊！咁最后传中漏晒嘅，艾兰加系准备执漏，咁但系古古尼亚咧又冲上嚟逼压力，艾兰加系再次俾古古尼亚压制，系连波都抢埋啊！咁跪求20岁嘅艾兰加心理阴影面积啦，咁但系其实古古尼亚咧都只系23岁嘅啫，咁兰迪克就可能见到艾兰加处处被压制，就不如调佢离场啦，咁点知咧？咁就出事啦！兰尼克喺下半场转成4-2-2-2打双箭头，喺白礼顿一次界外球咧，当曼联两翼换成马达同埋班奴嘅时候，两个都不善防守，兼偏向内切，曼联右路咧就基本只剩翻大罗一个防守啦。然后麦托文尼同埋费特又走咗去左边防守界外球。咁其实麦托文尼咧系冇防守目标嘅，令到白礼顿嘅攻中哥斯喺禁区顶冇人看管。右闸戴洛加埋本身佢要负责嘅托沙咧，已经被形成1-2，然后再加上上半场专门对付古古尼亚嘅艾兰加咧，又被换走，咁导致冇人再负责古古尼亚。咁严格嚟讲咧，戴洛系要负责3个敌人嘅。咁然后泰利斯你又顶楼，而且对方系麦阿里士打，176cm 高，咁泰利斯你都高佢成5cm 啦。咁然后喺麦阿里士打冇起跳之下，都可以用脚黐个波落嚟嘅时候，你跳顶竟然顶楼。
咁个判断要几差先可以做到啊？麦利士打黐个波落嚟嘅时候，戴洛都知道自己一个手两个噶啦，所以佢选择守咗禁区顶嘅哥斯先，咁都 OK 嘅。咁然后麦利士打一个地波传中，想俾韦碧克去到远处嘅时候，亦都俾托沙执到嘅。戴洛就当然立即去防守托沙啦。咁但系睇翻禁区顶，因为艾兰加被换走，加上中场嘅失位之下咧，冇人帮戴洛防守右路，三个煲一个盖，戴洛去冚托沙呢个煲咧，古古尼亚同埋哥斯咧，自然冇人看管啦。一切就系源自太轻易俾对手用到波啦，泰利斯漏顶啦，或托文尼又俾唔到压力麦阿里士打。再睇下曼联嘅防守阵型系咩名堂啊，真系笑死人嘅。然后再睇下戴洛嘅一打三，今次真系对戴洛表示同情啦。咁但除咗呢球，戴洛确实好多地方咧都系唔够班嘅，好似呢球迪基亚长传到位俾到戴洛，喺压力之下咧，佢仍然有胆识 first touch 控向前，仲控得几好，摆脱埋托沙，吸翻入中间。咁呢几下系好高质嘅，呢啲嘢都系佢嘅长处，云比沙卡咧一定做唔到先。咁但系就系、是、差最后一脚嘅决定啦。入中路之后，其实佢有几个选择嘅，可以直接地波立即传俾卡云尼，就系、是、最简单啦。或者最安全，等多一秒传俾后上嘅费特都 OK 嘅。咁但系佢偏偏自信低上身，可能头先嗰几下好靓，信心爆棚啦。佢又想一下大转边传俾班奴费兰迪斯，直接做个攻势出嚟。咁但系得罪讲句，你真系认为你传到，仲要系用左脚。咁最后佢仲要拉弓，俾到时间卡斯喺度出脚去拦截。咁你简简单单传俾费特 ，keep 住个控球，咪 OK 咯。咁讲真，呢啲真系质素嘅所限啦。系咁多就系咁多，意识上嘅嘢咧，好难话改就改嘅，要睇球员自己嘅做法。但系观察咗咁耐，戴洛就睇嚟系得咁多啦。咁同埋成日咁样求周期踢走个波，胡乱失去控球权，就会令队友非常泄气嘅。你球球都系咁唔到位嘅话，我下次仲走唔走位好呢？咁慢慢恶性循环之下，大家都可能唔走位啦，你都俾唔到嘅。咁又系一次五波中场争夺输晒啦。白礼顿继续四中场 overload 曼联双中场。变阵之后，中场都完全冇改善嘅，轻松转到俾托沙向前之后咧，古古尼亚冇对手之下，立即上前助攻，戴洛喺右路再次面对一打三，只能不断退后。托沙冇压力之下，轻松带到禁区 K 角位，而古古尼亚已经赶到准备 overlap， 戴洛根本冇力阻止，白礼顿系非常轻松攻入曼联嘅心脏地带。咁白礼顿从后组织嘅时候，曼联又想去逼，但完全揾唔到方法去逼啦。双箭头见到门将企到禁出，有冇主动俾少少压力佢咧？马达喺呢个位置又系做紧乜咧？你第一浸都俾唔到压力嘅时候，俾山齐士望到定一定嚟长传，又见到同样嘅情况啦。右路得大洛防守，一打三，左中间古古尼亚冇艾兰加影响之下咧，直情压到上翼锋位添。而刚刚就见到马达压前，但其实冇乜人。变阵之后嘅问题咧，反而更加严重。咁然后就系大洛所负责嘅三个敌人。分散散开，非常轻松，冇压力之下，传两脚就入到小禁区，面对迪基亚啦。另一角度更清楚见到戴洛点样一对三，再睇下马达嘅位置，咁唔知佢做紧咩嘅？一对中场中嘅位置咧，轻易压前去对翻白礼顿嘅双中场。喂，上半场都明知中场被打爆嘅原因就系双中场太上而漏咗白礼顿嘅双攻中啦。我成条分析片都系咁讲噶啦，你下半场都仲系咁嘅，抽走逆风问题仲严重咗。咁搞咩呢？山齐士长传一刻，你系见到白礼顿有六个攻击球员对曼联嘅四人防线嘅。去到托沙脚下嘅时候，连迪洛夫系见到哥斯走紧入禁区嘅，咁所以佢都有伸手指示队友要跟住哥斯，佢去对托沙。咁照呢个情况，系应该由麦托文尼继续跟住哥斯入禁区啦，系咪？咁但系大家都知道发生咩事啦，麦托文尼选择放弃哥斯去对托沙。咁连迪洛夫见状就企喺中间咧，到后唔到废。佢知道哥斯会喺佢身后边走过，咁但系佢已经选择去咗托沙度啦嘛。咁但系麦托文尼又唔跟佢指示，放弃哥斯走去托沙。佢见到呢个情况就企咗喺度咯，已经翻唔切身啦佢。咁究竟系边个错啊？咁冇噶，系整队整套战术、球员嘅默契、心态、体能全部都出事嘅，先会见到白礼顿可以咁轻松嘅啫，练波咁练嘅。咁第四球都系同一个情况啦。马达胡乱压前，又甩咗古古尼亚，追翻之后再望翻中场中咧，中场嘅问题系从来冇解决过嘅。白礼顿四中场打曼联双中场，麦托文尼又系轻易被卡车道吸引压前，令身后嘅麦阿里士打冇人看管，要中坚尼迪洛夫离开位置压前去防守，防线中间一个超级大嘅空位，曼联中场人手不足，
呢一边穿咗，揾人去补啦。咁另一边咧又会穿，没完没了嘅。咁到哥斯全直线一刻，离开位置嘅连迪洛夫跑唔切翻嚟，巴华拉尼嘅身后，泰利斯、戴洛两个包晒越位，去到最后戴洛都仲系要一打二嘅。咁有冇留意到下半场入嗰三球呢？分别就系戴洛要面对嗰三个球员所入嘅，哥斯、古古尼亚、托沙，就系左路呢三个球员。咁就证明到下半场嘅战术转变对曼联右路防守咧系有非常大嘅问题嘅。呢个转变系要负上非常大嘅责任。咁总结仲有咩好讲呢？咁大家当笑话睇下咪算咯。咁之后换入麦佳亚打三中坚咧，好似好白痴咁，落后四球都仲打多个后卫。咁但系事实转翻三中坚之后咧，先可以填补翻右路同埋中场嘅空白。咁如果唔系咧，绝对唔止四球嘅。咁当然唔计白礼顿自己放水唔攻啦。咁不过曼联球迷都有好消息嘅，咁就系仲有一场咧，就唔使再睇今季嘅曼联啦，可以唞唞啦，顺翻条气先。咁下季坦克就明言要提早开季练体能噶啦，咁希望真系有改善啦。咁事关兰尼克入主嘅时候咧，一开始都有个逼抢形态睇下嘅，咁只系球员体能上跟唔上啫，咁都以为之后会练好啲体能去应付高强度嘅逼抢啦，咁点知季尾咧反而不升反跌，咁真系唔知曼联嘅内部矛盾有几严重啦。咁今季咧应该唔会再做曼联分析噶啦，可能暑假期间先做坦克嘅战术分析同埋人事变动啩。咁嚟紧仲有足总杯决赛，同埋两场欧联四强次回合咧，都会喺决赛前出嘅，敬请期待。我哋下条片再见。